先简单先提两件比较单纯，也希望接着可以稍微再补充的资料给我们的委员会。第一块是我想那个东南亚东协李委员，你是不是要请部长上备询台？哦，是，不好意思，部长请。部长，谢谢。我想第一块是东协，我们刚刚部长也有提到的这个 RCEP 的部分哈。因为我看这一本就是业务报告里面，我们有提到，当然第一个台湾最重要现在的这个贸易伙伴，第一个是中国大陆。那我们跟中国大陆，我知道这个贵政府在过去八年来用尽所有的方式跟他们加强交流，这个我就不提。第二大，我想 RCEP 大概都将近900多亿的这个贸易哈。是。那但是在这一本报告里面，我只有看到我们怎么样努力去参加 TPP。那在第这个后面的这个页数第21页里面，只有提到印尼办了办事处，然后菲律宾、泰国、越南等等，都是比较事务面的事情。那我们到底怎么样去争取加入RCEP？ 我想对我们国人应该是非常重要的，但是在这本里面没有提到，再拜托之后再补充给我们。好的，好的。那尤其我想国人在这段期间，所谓篮子不要都这个蛋不要都丢在同一个篮子里面，那怎么样从中国撤出，可以增加对这个东南亚之间的这个交流，我想是很重要的。所以这一块再拜托这个补充。另外就是前几年萧美琴委员曾经提过的这个，在印度我们的办事处对于台藏的这个婚姻的这个事情啊，都这个有所刁难，那整个这个流程非常的复杂。那台湾人跟流亡藏人的这个婚姻，那要取得相关来台的证件，最近在网络上面也又有很多的这个相关的个案。一样就是不管萧美琴之前要求我们驻印的这个人员应该怎么样避免官僚化的这个事情，目前看起来没有任何的解决，所以这个部分可不可以再拜托部长要求一下印度我们驻外？可以，谢谢。好，那我今天就进入我主要要讲的部分。部长，你知道，我想你应该也知道，闪灵在全世界巡回40几个国家，开过200-300场的演唱会，在几个200-300个主要的都市。你知道最让我们遇到困扰的事情是什么？不晓得，去请委员指教。我想跟很多国人一样啦，遇到最大的困扰是我们的护照被误认为是 China， 造成的通关问题。那除了通关问题以外，因为我们还是要去工作的，所以除了在海关以外，还会有其他要验证的时候，例如说表演证啊等等。我们常常被误认为是 China， 因为看了封面就以为是 China， 程序就走错了，绕了一大圈以后，花了一个月回来才发现是台湾。那这样子的事情，我们曾经在南美洲、波罗的海、Scandinavia、东欧都遇过这些困难。那太多地方了，不只是闪灵。我们最近随便在网络上面查，就查到国人在2011年在欧洲，2014年在纽西兰，2015年在印度，都遇过一样类似的问题。那当然这个事情我不是要请外交部解决，因为我想外交部也会很努力的去宣传说啊，我们这个 Republic of China 是台湾不是 China， 这个是一个非常的这个悖论啊， Republic of China 不是 China， 这个也为难外交部了，要怎么去告诉人家这件事。这当然是一个很复杂的历史遗留的问题，所以我在这边也不是这个要要求外交部说怎么样去协助这个国号的这个让大家更容易了解 Republic of China 不是 China， 干脆改成台湾好了，这对我来讲当然是最简单的事情。所以我们在这边也不是要苛责外交部这一点，主要的是因为这样子，所以台湾人自救。怎么自救？我举一个外交部过去做过的类似的例子。2014年越南发生排华暴动的时候，台湾人被误会是中国人而波及。那个时候我们也是一样，我们没有足够的国力去保护我们的侨民，我们也遇到很多国际现实的困难。所以外交部在没有无计可施的状况之下，做了一个选择，就是发20000多份“我们是台湾人，来自台湾”的贴纸给越南的这些我们的台商去保护自己，贴在他们的工厂啊、他们的家里。让他们知道台湾不是 China， 让他们知道我们是台湾人，不是中国人。那我们的自救方式一样，这个是我记得当年其中某一本我出国巡回的护照，
处理的方法很简单，就是把 China 抠掉。所以出国以后，人家一看只看到台湾就没事了。后来换一本，我直接在这边把 China 贴掉，贴成台湾就没事了。从来没有再发生过我刚刚说在 Scandinavia 或是 Baltic 的事情。第三个方法是再直接就贴一个，好像是这个我们的旅行社帮我们贴的一个 Travel Agency 的贴纸，把 Republic of China 直接贴掉，从来就没有发生这个事情了。所以我跟你们一样，我也不会苛责你们说很难去宣传 Republic of China 不是 China 这件事，因为这件事情连我都讲不出口，这是一个悖论，这是没有办法解释的事。但是当台湾人自救的时候，结果你们是在这个护照施行条例的细则里面的第三条去动手脚，国人跟你们一样也无计可施，而且我们也没办法要求外交部去解释什么。结果你们在上面动手脚，然后把国人抓去约谈，不准国人自救，只是贴贴纸的自救都不能。而且你知道，这个不只是之前尤美女讲的这个违宪、这个言论自由的问题，这个还逾越了母法的规范。依照大法官释字第367条解释，法律仅概括授权行政机关订定施行细则，该管行政机关于符合立法意旨且未逾越母法规定之限度内，自意得就执行法律有关之细节性、技术性之事项，以施行细则订定。为其内容不能抵触母法或对人民之自由权利增加法律所无所之限制。意思就是说，本来在现行护照条例第五条规定，限制护照人不能在只有权责机关才能增删涂改或加盖涂戳的地方做增删，就是里面这些内页。结果你们在施行细则自己把它增加，说包括封面，这个其实就已经逾越了大法官释字第367条的解释意旨，变成你们凌驾了立法机关的太上皇。所以我在这边要请、要拜托外交部，我们今天刚才也已经完成了这个临时的提议，要求外交部立刻删除这个第三条的规定。那等一下我会交给我们召集人提起公决。不，我跟委员稍微简单做个说明，因为我们现在这个护照的好用度，其实全世界大概是排20几名，最新的一个报道是29名，也就是说今天持用我们中华民国台湾的护照，其实在全世界真的是畅行无阻，比中国大陆的护照好用的很多很多。另外一个就是说，这些护照的资料包括封面，事实上我们都有给各国的这个移民单位、各国的海关，也就是说我们站在保护我们国人权益的角度，我们当然要善意的去提醒大家因为我可以跟很坦诚的讲，美国方面对这个事情是有关切的事实上我们也一直跟他们沟通，那我们希望就是说对所有的国人出国不要有任何的影响。那至于说护照条例的部分，但基本上我们是尊重护照条例本身的内容，那施行细则的那个修订，事实上基本上是延续那个方向，就希望能够稍微更清楚一点。当然我也了解这个议题现在变成大家很关注，如果委员这边有意见，那我们也希望能够来做进一步的研议。那我们领务局龚局长在这边，那我们最要紧还是保护我们国人在国外旅游的便利跟权益了。我是不是请局长能够一分钟，然后稍微说明一下？好，局长你稍微说一下。局长这个报告委员，因为护照条例是在去年5月。的那个宴会会席通过，然后施行细则是在今年的年初开始执行。施行细则有关于那个刚刚委员提到不能增删涂改加盖涂戳那部分，我们的施行细则只是把它做一个再进一步的这个说明，把这个定义还有它这个明定的范围，因为护照我们的这个执行的立场是认为说这个封面都是这个护照整体的一部分，那我们真正的施行细则公布公告出来，我们也是说把这个2003年朝野的这个立委，就是立法院，他们所一致共识，维持这个中华民国加注台湾这样子的一个封面，我们来执行。那我们在这个封面，我们是认为说这个不适合做任何的这个刚刚提到的这些包括这个贴纸。那我们在封底，我们是保留让任何的国人或是任何小朋友要贴一些他们认为自己的一些概念有兴趣的贴纸，我们都是尊重的。了解，我在这边再一次讲，好的，施行的这个条例是只有权责机关才能增删涂改或加盖涂戳的地方，也就是你们平常不会在封面
盖图戳，所以他明定的范围就是内页的概念，他并没有说，除非你们平常就会在正面，我还有两分钟，对不对？除非你们就会在内，本来你们平常进出就会在封面盖章，要不然他里面写的就是能够盖章的地方，我们不能涂改。他的立法的意旨是什么？是说我们不能自己在上面写说我什么时候有出国，什么时候没有出国，然后去偷改。所以你不能曲解或是扩大解释。那我回来讲，其实齁，局长或跟部长很多事情常理判断就知道，你可以去 Google 了解到底是被误认为是 China 发生的问题比较多，还是因为贴贴纸。当然不要讲跟现在的政府齁，跟国民党政府一鼻孔出气的中国跟港澳政府啦。其他200个国家到底是因为误认为我们是 China 造成的困难比较多。我知道这本护照你们为了让它可以免签通行，让它成为第二十几个方便的。但是正因为另外一个中国大陆的他们是那么的不方便，所以被误认为的时候是很麻烦的事情。国人只能自救，你们好不容易弄得那么方便，结果我们还要跟别人跟最不方便的搞混。然后于是自救，用这样贴贴纸，用这样抠掉的方式，然后你们说这样不行，上网随便查就会知道到底是被误认为是 China， 连民间自己办的德国留学网站上面都这个提醒大家要在德国往来最好的方式，请在护照上面把 Republic of China 贴掉，连民间都只能这样自救。然后我们很怕出去遇到这些困难，很怕变成跟刚刚部长讲的最不好通行的那一本护照被人家搞混，所以我们只好自救。拜托部长，当人民想办法自救的时候，不要在条例上面、施行细则上面动手脚。因此，我今天会提临时提案，然后把那一条删除。感谢部长，感谢局长，谢谢。好，是，谢谢委员。好，谢谢林委员。那再下一位，请王定宇委员。谢主席，那个部长请。